变数诶。变数，啊无进前后壁才是啥货？我刚迄个先哭了呢。带着镜头看厕所，这对阿福来说很重要，因为过去几十年，他和家人想要方便一下，都得跟别人借。三个残障的，他原来就是没有那个厕所浴室，那横山行善来到这边做的时候，看到啊这种情形非常需要帮助，然后呢，他们就主动的帮这些修缮好。家有厕所，有厨房，不再漏水。三十岁的阿福开心的其实还有另外这件事。你好。穿着志工服的是台语歌手陈思安，他是阿福的偶像。因为跟着行善团协助弱势家庭修缮，他来到了阿福家。那时阵他穿的，还贵点？啊，不是啊，也可以给你买看。会啦会啦，遐交通方便呢。歌手变志工，没有华丽的打歌服，只有工地里一层又一层的木屑泥沙。工程结束，不只让住户的家更安全，对看不见的阿福来说，心也暖暖的。大新闻朱荣、萧红树高雄报道。